心浩蕩，名揚四海，肩負重擔，振興華人意志鍛鍊體魄，奮力打破讓我武術傳統。精誠團結，凝聚中華兒女武不犯境，智慧自強不息，品節自律習武之人氣不同，德武專備養生之策在其中。最終懷疑女武不犯境，智慧自強不息，品節自律習武之人氣不同，德武兼備人生之錯在其中。以無限為有限，海納百川，千錘百煉，融會貫通，走出自己舞道，最深武學獨有，天賦不自傲。以無法為有化，不顧步自封自框架，雖博雜卻精深武學之奧，一代宗師創下獨有截拳道。不是天生好鬥，名揚四海，肩負重擔，振興華人意志鍛鍊體魄，奮力打破讓我武術傳統。精誠團結，凝聚中華兒女武不犯境，智慧自強不息，品節自律習武之人氣不同，德武兼備人生之錯在其中。而無限為有限，海納百川，千錘百煉，融會貫通，走出自己舞道，最深武學獨有，天賦不自傲。而無法為有化，不顧步自封自框架，雖不雜卻精深武學之奧，一代宗師創下獨有截拳道。天下武功無天不摧，唯快不破，以力將社會大力出奇蹟。以無限為有限，海納百川，千錘百煉，融會貫通，走出自己舞道，最深武學獨有，天賦不自傲。以無法為有化，不顧步自封自框架，雖博雜卻精深武學之奧，一代宗師創下獨有截拳道。武功無天不摧，唯快不破，以力將社會大力出奇蹟。以無限為有限，海納百川，千錘百煉，融會貫通，走出自己舞道，最深武學獨有，天賦不自傲。以無法為有化，不顧步自封自框架，雖博雜卻精深武學之奧，一代宗師創下獨有截拳道。